那飞机那个炸弹丢下来震动，有没有？嗯，没有炸到，震动把我从那个壳里面震到下面去，拱两圈都掉在里面去。就从小就是靠吃去传承文化，去记忆这个大城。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在新北的故事，我是主持人金华。今天我们要来听什么故事呢？在早年中国内战的历史时空背景下，有数万名大陆浙江沿岸的海岛军民一度成为了举世注目的焦点，因为他们历经了战火下的洗礼，为求生存与尊严而抛弃家园，全部呢都撤退到台湾来了，从家徒四壁筚路蓝缕中又重新出发。这些人呢被称为大城一胞，而撤退到台湾之后呢，他们分别被安置在各县市，新北市永和区的大屯新村就是其中一个安置点。而现在经过了70年的一个岁月，大城一胞的故事也逐渐被人淡忘了，而且如今的大屯新村也已经陆续启动了都更，早年的社区景象将不复存在。所以今天呢，就让我们一起来听一听大城人在永和的故事吧。欢迎今天为我们说故事的来宾，首先欢迎到这一位是我们的大城一胞谢冠友贝贝，贝贝好。你好。是在介绍的呢是吉大城的品牌创始人，我们的赵孝炎，孝炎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好，我是吉大城的孝孝。在介绍的是永和大城单元都更三的公关公司负责人徐若薇，若薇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是非常欢迎三位哦，今天要来跟我们说故事。不过呢，在听三位说故事之前呢，我们先来看一段 VCR， 先来了解一下大城新村的背景。民国44年国共内战后，从浙江大城岛撤退来台的大城一胞被政府安置在各县市，其中有一部分人就安置在新北市的永和区五和新村，这里成了大城人的第二故乡。当年由于撤退时间仓促，有很多人相信不久之后就可以回到家园，所以带走的物品有限，但谁知道这一走就是一辈子。不过带不来太多的随身物品，却带来了大城眷村美食及珠绣手艺。大城岛居民多以捕鱼为生，所以大城新村的眷村美食闻名遐迩，包括生年糕、糖糕、鳗鱼干、炒年糕、姜汁米粉、鱼面、松糕、呛蟹等，都是极具浙江特色的菜色。大城的近代历史可以说是一部国共战争史，大城岛更是国共斗争的最后战场。然而时至今日，谁还记得他们呢？走进大城社区，看着残破不堪的环境，与邻近高楼林立的社区相比，一个永和却是两个世界。而随着都更的持续推动，大城社区留给永和人的记忆会剩下什么？其实对于很多大城人来讲哦，其实他们在永和呢是一个还蛮特别的存在，但是呢其实他们来台大概快70年的一个时间，还是还蛮多人不知道这一段的故事的。那么在今天的节目现场呢，我们邀请到了当年撤退到台湾来哦，算是第一批撤退到台湾来的大城一胞，我们的谢先生谢贝贝哦，是不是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就是当年撤退的一个故事好不好？那个时候每天飞机来丢炸弹，我们在学校里面一下跑黄洞，一下子跑黄洞，就非常危险。所以老师说我们以后说家里面愿意去的跟老师走的话，可以到跟老师走，要父母同意以后才可以。所以我们都给老师一起先跑出来，这样我们跟学校出来，对，在基隆第一女中，在那边住了差不多，那个时候小孩子记不清楚了，反正一两个礼拜有了呀。是，然后才得到消息说大城人爸爸妈妈就会到台湾来，说我们都很高兴。印象中有发生过什么吗？就是在那个时候必须要躲防空洞的那个时候。那部分择业，有时候我们中午煮饭的时候啊，那个时候生活比较差嘛，煮饭就用烧的木材啊。对。在锅灶里面烧木材，
那飞机警报一响的话，那个水要把那个柴火要熄灭掉，嗯，不然有烟冒出去，飞机就知道你在哪里了。对对对，嗯，所以我们把它浇掉、熄掉，等到解除以后，我们再煮饭。嗯，我一天要好几次啊，有的时候饭都没有吃。是，哎，要随时随地要把那火熄掉，哦，一下子没有警报了，又再来煮，很麻烦。我父母都很辛苦啊。是，真的，我们小孩子那时候还小。但是你们那时候就要赶快为了自己的命啊，要躲起来啊。对，是啊。有发生过你印象比较深刻的吗？就是有一次我警报响着跑到瓦洪洞里面去，嗯，爸爸妈那时候我小孩子是小嘛，瓦洪洞到了门口的时候啊，还没进去的时候，那飞机那个炸弹丢下来震动，有没有？嗯，没有炸到，震动把我从那个口里面震到下面去，拱两圈都掉在里面去。哇，天哪！如果在外面的话是很危险的。那你还记得说你们小时候住的那个地方是什么样子吗？那个新村里面就是分在有几坪，有四人房，有六人房，有七人房，人多的时候多一点，人小小一点这样子。嗯，那时候我就爸爸妈妈跟我三个人就分四人房。嗯，是这样子。那再来分享一下说，欸，你那个小小的一个空间，好像连吃饭那个厨房都是在外面，连房子里面也没有那个厕所，对不对？那个厕所它是公共厕所，嗯，晚上还跑到外面去，离开房子一段路，嗯，所以我们小孩子的都是没有办法，怕去一个人去啊，嗯，都父母旁边跟着去。那你们后来来到台湾之后是怎么样开始你们的新生活？我刚刚到离开那时候环境不好嘛，也没有什么说高等教育啊，然后国校毕业要去考初中的时候，嗯，因为家里环境的关系啊，嗯，那时候不好的意思，没有钱读书啊，嗯，读学校是免费的嘛，读高中要上往上考要钱要学费啊，那我说是辍学了，没有上那个再上去受教育，嗯，然后给朋友介绍到基隆去打鱼，嗯，远洋渔船，是那时候年纪很小，嗯，然后打鱼这个时间呢去做兵了，嗯，当兵回来、嗯，去打鱼，打鱼很辛苦啊，嗯，这个没有日夜的，风浪越大呢鱼越多啊，嗯，非常的辛苦啊，哇，很危险，是，然后打鱼的时候呢碰到刚好中国商船联营处，有没有？嗯，一个一级训练班呢，啊，所以可跑商船呢，啊。是，跑商船的我就去参加考试。嗯，他说做过渔船的人呢，啊，不要优先去报名啊。嗯，我有这个经历嘛。是，所以我马上辞掉那个打鱼那个，辞掉那个工作，工作，然后去报名。是，去那个基隆海洋学院。嗯，在那个地方去受训，来上课。嗯。说三个月以后呢，来毕业了，拿到证书了，可以商船。嗯，是这个样子的。哦，是。那我接下来请教这个笑笑，就是其实你是大成人的第几代？我应该算第四代。第四代，所以等于是你是原本就是在台湾土生土长。对，但我是台湾出生的第二代。嗯。Okay, 那当时撤退到台湾是外曾祖父母。外公外婆妈妈都有一起过来，是，对，嗯，但是以前你不知道你是大成人，对大成人在我们台湾有没有什么特别的感觉？应该是你看到大家，我都跟大家是一样的吧？从小的经历来说，基本上是差不多的，嗯，就是跟小朋友玩伴也不会分你是哪一个族。对啊，大成人跟大成人玩，台湾人跟台湾人应该是不会。可能在长一辈会有这种比较是省级的情节，是，但我们这一辈目前都不会。那我觉得比较有一个部分想要提的是，但是像大成的饮食，从小妈妈就会做给我们吃，所以我们从小对大成的记忆点其实就是从饮食出发的。譬如说过年一定会有年糕在桌上，嗯，是每一年都有，然后我们是直接蒸着吃，那它就是我们的主食。所以这件事情我们印象都是很深刻。年糕是主食，年糕是主食。对对，我也觉得。所以我们过年不会煮白饭，我们就是年糕蒸着，然后呢，你要夹菜的时候，年糕配一个，一口年糕一口菜，就这样。哦，所以是在饮食上面，你可能有跟发现说自己跟别人不太一样，后来才发现，然后大家想说，哎，为什么呢？就是其他家的过年年菜为什么都没有年糕？后来才觉得说，哦，原来这是我们自己独特的吃法。有啊，我们也有年糕，只是我们的年糕是甜 的，哦，是甜的，对，红糖炸年糕，可是围炉不会。
围炉它是不会上来，它只是拜拜用嘛。但是对他们来，对大臣人来讲，它就是餐桌上的主菜，围炉时候的主菜。对，一定是主食。只有年糕是不一样的。其他的部分也会有一些什么牛皮糕，就是会有一些牛皮糕，就是我们大臣的饮食，或者是那个鳗鱼烧肉等等的。哦，就是你会觉得烧肉超好吃。对。所以大臣的美食也是大家津津乐道的嘛，对，没错，就从小就是靠吃去传承文化，去记忆这个大臣的味道。所以你是从什么时候才开始觉得说，哎，那属于大臣人的这件事情，我要好好的把它记录下来，好好的生根去了解。哦，因为我其实从小就搬离我们的眷村，那时候我们是到就是因为渔业的关系，我们到花莲的大城一村。那其实长辈都是在花莲的七星潭跟鸟踏石部落捕鱼。那捕鱼的时候，基本上那时候因为我们家房子其实跟北北一样，我们是四个人，所以很小间。然后我妈妈在生我的时候，我是家里的老三，就是老幺，所以已经很小了。那代表我们必须搬出去，所以我们就到附近的吉安市区的吉安乡买了一栋房子，后来我们就迁过去。那也就只有阿公阿嬷留在那边。所以我们是周末的时间啊，或是过年的时间会过去看他们。对，那所以从小其实跟村子是隔离的。那当然说到底是什么样的契机回到这个村子来，主要还是因为母亲的离开。那母亲离开之后，我跟我姐就想念我妈妈的味道，因为我妈其实在夏天都会晒那个姜，就那个老姜，然后炒那个酒，还有鱼，对不对？是不是挂那个？挂鱼是冬天的时候，我们用北风、东北季风才会去吹那个鱼。那如果夏天晒鱼的话，其实会有油耗味，就不好吃。然后鳗鱼最鲜甜的时候，也肥甜的时候也是在冬天，所以我们就会用海鳗去剖，剖完之后，那也是我后来也回去跟长辈学怎么破鳗鱼，然后再把它弄在电线杆上面晒。你自己都会啊？目前都会。哇，真的是，就是回到那个社区去学妈妈的味道啦。主要是一开始是因为这样的关系回到大城这样。是。那现在其实我们知道说大城来台已经到明年算是七十年，所以你也开始有一些计划，对不对？哦，其实总会这边应该也会有一些，像我们在明年二月九号在板桥这边会有一个算是我们特会年会，那每年都会办，但今年因为是七十周年，也是十周年，所以会办得比较大一些。那我们其实自己在村子也号召了很多从十岁到七十岁不同世代的大城人，或是大城之友，然后我们一起来唱一首属于我们的大城歌。那这首歌呢，基本上在歌词上面其实都有把我们当时怎么撤退到台湾来，跟我们希望后代的子子孙孙不要忘记我们的故事，所以歌词大概会是这样。其实我第一次看到那个大城年糕，我以为它那个就跟那个韩国的年糕是一样的啊，是不是长得很像，就是一个条状，对不对？但是这是大城年糕是炒的。年糕有各种，这是看个人的爱好了。等的都可以，还有一种就是也有用的红桃，红糖炒的，不用那个咸的，所以是甜的也行，甜的也有，各种都行。你要放什么菜就又有什么，看自己的个人的喜好来炒年糕。就是虽然是都是年糕，但是呢依个人的喜好，它可以炒出做出不同的口味啦。是是是是，想吃咸的，你看这个是高丽菜啊、肉丝啊，什么都放。是是，所以都是那料是自己就要怎么样配，你自己愿意吃什么口味自己可以调配。还有是那个不用切条的，切一片一片的，真的用蒸的。哦，真的，过年中蒸的。过年是用蒸的，平常可能主食的话用一条一条用炒的。对，还有客人来的时候啊，都用炒年糕。招待客人就用炒的。哦，是这样子。哎，那再来，我们看到这个是姜汁米粉，听说这也是大城的独特的美食，为什么？因为这个姜汁面啊。姜茶面、姜茶面、姜茶面，可以讲大城话。大城话就姜粥面。姜粥面，它这个一般最主要的就是给你们妇女生产的时候，在月里面到月外这一个月里面，大家都要吃这个坐月子的时候吃的。吃的，那是因为跟大城的那个地形有关系，是不是？可能跟海岛人寒热有关系吧，姜嘛，因为用姜，寒带的地方，因为可能是海岛，
然后那个风啊，比较冷，冬天也冷，过完月子风大，晚上风。因为我们大陈岛比马祖还要更北边，冬天是会下雪的。然后冬天会下雪，海岛哎，对，会。然后我们很多长辈他们会盖一个这样的旗，就是长辈盖，因为那个是海风太大，那一直吹会头痛，所以我们长辈的衣饰就会是这样子。所以我听那个笑笑这样讲，我会以为他呆过，没有，但是其实都是经过这段时间长期以来的一个研究，然后跟访问嘛，跟齐老这边的访问，所以了解了当地的一个历史。会下雪，大陈岛会下雪，所以很冷。然后呢，有这个姜汁米粉，其实它吃的就是会暖和，然后是让妇女朋友坐月子的时候去寒用的。是，然后我们再来看一看这个对我们来讲，可能对台湾人来讲，他会觉得就是春卷嘛，是不是春卷？但是呢，对这个大陈人来讲，它是这个麦油煎。麦油煎就是现在一般讲就是春卷。哦，春卷，大陈春卷。我们那个大陈话叫麦油煎。没有剪，哎，没有剪，没有剪，嗯嗯，还有一句话叫食饼，食饼，嗯，食饼，食饼，食食吗？不，食就是粮食的食，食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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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嗯，食饼，食饼，是，哎，可是它也是，虽然是说那个春卷，可是它包的馅儿还蛮特别的呢。这个馅是个人的喜好，嗯，你家里做菜的人喜欢放什么就买什么菜哦，也是不一定规定要是哪样菜哦。还有我们小妈妈把家母在的时候啊，她做给我吃的最起码要十道菜。哇，请客的时候你看炒豆干，嗯，炒那五花肉条，是米粉炒咸菜，米粉炒咸菜，嗯，绿豆芽，豆芽，嗯嗯，他看你要需要什么东西，是你就放什么东西。哇，还有洋葱，嗯，也太多了吧？啊，对，这样吃的很多。还有最主要是那个蛋片，蛋会摊边切丝啊，用皮油然后自己切。可是大陈不是海鲜著名，嗯，那他的春卷会不会特别有海鲜在里面？啊，海味在里面，鱿鱼啊什么的，嗯，会不会？我小的时候还没有吃到那个什么海味的东西，哦，就是说。其实你妈妈去买菜的时候，那个韭黄啊，嗯，拿来炒那个虾仁，哦，也可以，啊，嗯，一般说不听的话啊，嗯，一般家里生活品啊，嗯，买不起那些高级的的，那是海岛的吧，有虾仁啊，就很方便的，是哦，是哦，在那时候是少见，对对，到台湾来就有了，有自己改变了，啊，嗯，你喜欢什么就买什么了，所以不一定规定。所以你们带来了大陈人的这个传统的美食，但是呢，毕竟来到台湾之后，就是也是有些入境随俗了哈，然后就开始改变啊，对不对？所以呢，那个料理也慢慢的做了一些变化，是，但是原本的那个精神啊，美食的精神其实是还在的。那我接下来请教这个若薇哦，就是其实现在这个大陈都更已经在进行了嘛，那你们有承办了这个单元三的一个部分，那也必须要去走访，在永和这边去做走访，对不对？你有了解到哪一些属于我们永和大陈人的一些故事？应该是说我因为大陈单元三，然后就是接触了这个大陈的这整个的70年来的故事，嗯，然后包括自己在永和这边，因为不断的，其实新北，就侯市长其实他也一直希望能够在这边能够把这些记忆收罗。是。那我其实自己印象比较深刻的是新生市场拆迁，新生市场拆迁的时候，前年嘛，那时候我们是因为要拍影片。所以我们要每一个摊位都老板都要跟着，我们不协调，但我们要告诉人家我们要拍影片啊。是。然后有一些，那我们那时候其实新生拆除，我们用了一个概念，那提出来做的就是我们让所有的这些老板变成主角，嗯，就咱的大陈，咱的厝那个主题。所以呢，我们就帮我们选12个月12个菜市场，就市场愿意的老板当主角，然后呢，就在这拍摄的过程，包括拍年历啊，然后拍影片，然后每天都要去菜市场，然后我也，然后包括那时候，其实，在永和那边住了不少
艺人名人，他们都跟大臣有渊源。那因为前年刚好新生市场拆迁都跟吃有关，所以我就找了陈红。嗯，陈红住在永和二十几年了，是，对，那他就住在仁爱公园那个大臣单元的对面，所以他跟他的经纪人对这一区的美食他相当的熟，然后对大臣的一些特色相当的熟。那就从新市场就从吃切入，其实我对于大城的吃，我觉得印象深刻。哦，难怪刚刚我们在介绍的时候，你也是很清楚，像善源，因为我们那时候在那边，其实活动期间都忍不住会去吃啊，对，挡不住的美食。对对对，所以我觉得其实吃啊，这件事情让我觉得印象很深刻。嗯，那我觉得还有就是大家在互动过程，其实做活动其实最怕的是跟，就是要让住户参与，因为人很多嘛，最好就是我们自己都规划好。嗯，但是因为我们其实做了一些社区的活动，是包括一些照片啊，自己家里的老照片，都是真的住都的同仁，就是去跟每个住户收集。我自己觉得有这几个部分的参与，从市场他们变成主角，然后拍年历，然后拍影片，然后到今年的这个转角遇到爱的咖啡馆的这个大城单元三的成果展，我们把它化身咖啡馆，然后里面呢所有的记忆我们都让大家就是可以来摸得到，然后可以翻阅得到，然后可以品尝幸福，回味未来幸福各种的这个概念。大城让我看到就永和这一区的，因为人数很多，是，所以至今你其实去看还是很多吃的啊，对，然后各种，然后邻居大家都认识的感觉。其实老人家住的也安心啊。是，那我再回来，我就再请教这个贝贝哦，就是其实我们知道说每个族群他可能都会有信仰，对不对？可能宗教信仰或怎么样，可是对大城人来讲，你们到现在好像还是非常感念这个先总统蒋中正。是是是，是。为什么？你看我刚刚讲到，你马上就是坐直了。因为蒋公对我们平常心，我们做人要有一个感恩呢。因为没有蒋公把我们带到台湾来，我们现在不知道有没有活在这个世界上。所以我们呢心里感觉的非常敬拜他，也崇拜他。因为他等于救了我们这个大润岛的全岛的居民。是这样子的。像是那个一江山一样的，那个炮弹一来，全岛的民国通没有阵亡，为国牺牲了。所以我们这个还是好能够活到现在。全靠我们的蒋公，非常的感谢。是，好，那我们刚刚既然也美食也介绍了，对不对？然后呢他们对这个先总统蒋公的一个感念我们也介绍了，那现在我想要请这个贝贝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大城话好不好？一种方言。 对， 对，方言。是，我小的时候到大城岛讲那个话不一样哦。他们称呼家母妈妈，叫妈妈，对不对？对啊，妈妈。我那个时候叫妈妈叫摸，我妈妈很远，我在很一段距离的时候听不到。我说摸，那个小朋友跟着我就摸，我就拿小孩子拿石头打他。那是我的摸，不是你的摸，不能跟我一起叫，是这样子的。哦，所以是摸。哦，还蛮有趣的哎。摸，那这是妈妈，那爸爸呢？爸爸还是叫爸爸，爸爸还是叫爸爸，那为什么妈妈不一样？真是很可爱。是，那如果说我们碰到什么刚认识的，我们要问候啊，你好，问候人家。你好就是你好呗。你好没？你好呗。是你好。这个一种方言啊。我是我，好美。我可以分享一下，我之前也在学这个方言，然后我在想说，到底要怎么记这个大城话？反正就取谐音梗嘛，就是你好白，好美，好美，然后好美哦，就是自己帮他加注一下，好美，然后我很好，我很背，是这样吗？我很背。
好，我补充一下啊，我刚才那个墨是那个浙江的一种土话。对，哦，那大陈岛的话叫阿姨啊，妈妈叫阿姨。阿姨啊，对啊，我们是叫阿姨，我是叫阿姨。我知道有一个叫妈妈 是有点像阿姨，但是就是阿姨是妈妈的意思。哦，阿姨，好像不知道哪一个族群的也是姨呀，叫妈妈也是叫姨呀。所以就是每个地方的那个称呼说法是不太一样的。那再请笑笑跟我们分享一下，就是即将要这个70周年了嘛，大城大家会不会就是怎么样让大城人在台湾的各个地方，大家能够凝聚这样的一个共识，就是我们要来庆祝这个70周年。对，其实那个中华同乡总会一直都有在做活动，那在每一次的每一年的特会啦吼，那基本上都会在台北办理。那今年的话，我们的主题大概会以寺庙就是祭祀为主，也就是全台湾，因为我觉得大城族群是一个蛮特别的，跟其他的外省族群不太一样。那是因为我们大概每个村都有自己的庙。那这个庙有些神明是从大陈岛直接背过来的，那有些是后来分灵过来的，所以其实这块的话，我们跟外省族群不一样的地方是因为他们来的可能组成是山东河北一大堆不同的，那可能在向心力来说没有像大陈的族群这么的有，那所以那时候长辈大概都会在迁台之后确定回不去之后，就决定要在村子里面盖自己的庙宇。所以我们这次70周年也会回到以这个祭祀或我们自己的神明的方式，可能会请所有的神明来台北哦。全台湾大城的庙，对对对，然后当然也会有美食的部分。那目前应该会准备应该是2500桌，很像庙会吗？哈，就是一个很盛大很大的，对对，会很像庙会，庙会活动。对，话说口误，刚刚讲的是2500人，大概是200多桌。哦，对，目前的话预计是这样的人数。要办板凳啊？对，会有板凳。2500多桌。对，现在很烦恼的是那个东破塞到底要找哪几组，因为要好几组人这样子一起来做这个料理。是哇，也很期待。只请大城人吗？没有没有没有，大家都可以起来，大家没问题。哎，这样我们也开放大城之友，只要承认我是大城之友，都可以来参加。是，那我们知道说，其实现在永和的大城都更已经持续在进行。那在瑞威跟我们分享一下，因为就我们现在去看，原本属于大城的那个印象有没有那个画面？其实未来就是被高楼大厦所取代。我所知道的，现在在永和仁爱公园旁这个以前的这个大城义包的这个新村，大概有7个单元，应该是几千户吧。我如果没有印象，上千多户是相当多的。对。那目前唯一已经大家盖好了，盖好完成都更就是最前面的是第2单元。对。就是第二期。那我们现在这个单元3已经都拆迁完毕，现在已经在拆除了，预计年底会拆完动土。是，对啊。所以尽管大成都跟改变了一些建筑，改变了一些外貌，但是大成人的精神其实一直都会在的，还是可以。大成人的美食也一直都会在的。今天呢，非常感谢我们三位来宾跟我们一起说故事，我们也期待下一次的故事。今天的节目就进行到这边，拜拜。